起来，干嘛？起来先。干嘛嘛？你在别的厂有工作，为什么你还要来我们厂？你们厂不是招工吗？那我就来了啊。招工是招工啊，关键是你在别的厂有工作啊。那当然就要放假啦，放假我当然就来了。行，放假是吧？对啊，来了是有10天半个月了吧？有，那为什么1天班都没有去上？也没有什么好厂啊。来了10天半个月，给你介绍了10几20个厂了，一个好厂都没有吗？又求这又求那的，那我咋去啊？你去上班，那肯定会要求这要求那呀。那如果说不要求这不要求那，什么人都能去吗？没有一个规章制度吗？我知道人家是有这种啊，换成是你，没有什么好的，我也不会去啊。没有好厂 OK。那我这个东西我能理解，但是关键是你可以去别的地方找嘛，那你为什么非得赖在这里嘞？你们这里就招工，更何况我还能看到你啊，是不是？这么好看的小姐姐，是不是？所以不迷糊啊啊！我现在不是在跟你开玩笑，你来了我们这里10天半个月了，你1天的班都没有去上。我们这里的宿舍是免费提供住，但关键前提是你要上班。但是你现在你又没有上班，那为什么你宿舍又要住着呢？我们公司都放假了嘛，那你们自己招工，我就来这里啊。你工厂放假这件事情我能理解，放10天半个月，你想找别的地方挣点零花钱，我理解。但是关键是你现在来，你就不是挣钱的，你是来挣钱的吗？是啊，你是来挣钱的，你1天班都不去上，给你介绍这个厂，哎，你说这个厂这里不好，给你介绍那个厂，你说那个厂那里不好，那不好你就走嘛，我也跟你讲过了嘛，对不对？像外面的那么热，现在那么晒，我也不想走。你完完全全可以回到你原来的那个工厂啊，你工厂放假了，你宿舍不放假吧？但是他宿舍要钱啊，但是每人平摊下来200块钱，你想一下，这里的话就免费住宿，是不是？那换是你的话，你会选择哪一个啊？当然是选一个免费的吧，是吧？就是说白了，你来白嫖的呗。也不能这么说，我也一心想找工作，但没有好啊。关键是你来我们这里住了10天半个月了，现在公司给的方案搬出去，今天6点钟之前请你搬出去。你再找一个厂嘛，我看看不是合适的吗？有合适当然是会去的啊。我这边现在已经没有厂给你介绍了，你来了10天半个月，我把我们这里已经有的厂已经给你介绍了，关键是你这也不去那也不去。哎，还有就是你那个是什么厂啊？你放假放10天半个月的？我也不知道啊。我现在真的也不想跟你说那么多，我也不想撕破脸。今天6点钟之前搬出这个临时宿舍，你回你原来的那个工厂。行啦，行啦，行啦，好吗？等我睡够了，我自然就搬走啦。现在是我来跟你讲，如果说6点钟以后就不是我来了。知道，好吧？你好啰嗦哎。